接下来登场的选手来自哈尔滨市冬季运动项目训练中心，王一涵。本赛季的短节目选曲，成吉思汗和英雄觉醒。三周接偷了个两周，偷了个三周。换足的联合旋转，继续步，躬身转，结束。来自哈尔滨市冬季运动项目训练中心的王一涵，今天的整体状态感觉会有一点点疲惫，在后半部分的接续步当中，体力分配可能会出现一点极限的情况，但是王一涵的跳跃还是非常稳定的。开场的 LUT 三周用刃非常好，尽管在空中的轴心有一些偏移，但是它的控制力非常的好。第二个单跳偷 loop 三周，这个跳跃做得非常漂亮。阿克萨尔两周，伸转提到的贝尔曼旋转，
技术分29:55，节目量分25:34，54:89分。